我要求你，你到底要安怎才肯放问题出来？根本就临时，听说阮爸，但问题的爸仔叫亲情。我相信，若是真正的亲情，是永远袂当拆散的。恁的亲生爸母，无可能这摆世间在找你，希望甲你过幼团圆。伊无遐资格，已经失去做我爸母的资格啊！伊即马来出现我的面头前，是小林，是我对伊的怨恨。 唔通互人看袂起，我一定要成功 ，Go！